米做的威士忌啊，这米做的威士忌，对啊，这真正厉害。威士忌本来是啥物做的？迄麦啊，哎呦麦啊，麦啊，系啊，来，咱会用咱的米去做威士忌，米做的威士忌，我这下头一遍。就香的呢。我真讲，这支真正黑死。拄头啊，咱迄边经历无，我内底放84粒汤啊咧，酒要摕出来那剩无一半啦。因为你的温湿度调控袂拄好，一直靠冷气你拍啊。尾后我就互入去铁桶仔底啊，所以无价值的位就是，伊伫橡木桶内底会使计算年份，有，但是你伫铁桶仔内底就袂使，无法我度证年用咱即摆份。改做橡木桶。所以我毋知甲人客讲吼，这虽然酒放久，但是伊袂使算年份。用米吼去做出遮尔济好啉的酒吼，你总是有一个目标，就讲对你来讲上远的目标，你希望会当到什么款的坎站？我希望有一天，伫日本会使看到我的遮的酒。我也拢会当啉到咱台湾的这个作为威士忌吼，用米做的，这我感觉讲这个经验是以前拢无的，而且吼我感觉讲足 surprise。